嗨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们的频道，我是雨酱。今天我要来开箱的是新出的 Hirono 小野第四代，它是叫做墨具系列。然后呢，你可以看到它的这个封面呢，是一个稻草人的样子。然后它这一次也是非常的暗黑风格，你从它的侧面呢就可以看得到它所有的款式。然后它这次的隐藏也是一个很奇特的造型，我们这次很幸运的就是有抽到它的隐藏，所以我们就先开完一中盒之后呢再来介绍。那影片最后会有抽奖，所以大家记得把影片看到最后咯。好，那就来开箱啦。这个里面呢，我先把它从底部拆好了，这样比较好打开。那我就一样稍微讲一下它的手感好了。第一盒，哦，这个怎么这么蓬啊？它这个底部啊，有前后凸点，上下的话没有。不过我觉得它的中下部还蛮蓬满，上下干燥剂跟卡片的声音好像蛮清楚。它这个内袋很特别，是一个开麦拉的板子，然后这只是叫做球。它这次小野的系列呢，全部都是以一个字作为款式名称，然后它的卡片呢，跟内袋一样，都是这个开麦拉的板子，然后它里面长这样。实体还蛮好看的耶，就跟它之前几代的系列都是属于那种拍照起来非常有质感的样子。那它头上呢有一个小小的城堡配件，是它的底座，这个有做出一个沙子的那种质感，然后摆起来就是这个样子。你可以看得到它坐在圈圈的里面。好，再来第二盒。我觉得它的这个中间偏底部也是有一点点凸点的感觉，可是不像刚刚前面那个就是蓬的这么明显，上下的话有跳动感。这个是叫做蜜，我觉得它最近还蛮特别的，是现在泡泡玛特有一些盒子啊会有双层盒，就跟这个一样，就是让你里面比较摸不出来它的凸点。哇哦，我觉得这只很可爱耶，它每一代啊有出恐龙的都超级可爱，我很喜欢这只，它感觉在拿着听筒然后跟恐龙讲话。好，再来第三盒。我觉得这个跳动感比第二个还要强烈，整体来讲也是四周比较满摇不动的感觉，如果倒过来摇的话会发现它的上下空间感很明显。这个是它叫做镜，这只比我想象中小只哎，我本来以为它大到就是会摇不动，不过它上下空间感还蛮明显的。哦，这个是一整体的，它其实实体比我想象中好看哎，因为我本来觉得它的这个图案看起来有点恐怖，又是受伤，然后嘴巴又贴起来的。不过它实体上看起来是还蛮缤纷的，就感觉跟它之前庇护所那种 feel 有点像。那这一样是手上拿着一个恐龙的手偶，然后整体来讲就是受伤的蛮严重的。好，再来第四盒。我觉得这个上下有一点点顶顶的感觉，但左右是摇不太动的。这只是叫做鱼，这个看起来有一个发条跟它的底座，然后实体是长这样子的，看起来还蛮可爱的。然后它组装起来就是这个样子，然后侧面发条是插上去的，然后你也可以假装在转它，实体上蛮好看的这只。好，再来第五盒。这个摸起来感觉就比较重，然后上下略略的会晃动，前后的话撞击感在脸的部分，左右也是蛮饱满的，摇不动，不过会有卡片的声音。这只是，然后这个叫做利，那是一个纸箱恐龙的感觉，觉得这只跟之前前代的某几只感觉也蛮像的，它有好几个都是纸箱的样子，所以我觉得它如果全部一起摆起来，应该也蛮壮观的。我觉得这只很可爱，它
每一弹的有纸箱的我都觉得很好看耶，然后它一样就是有手绘的感觉，头上呢有一些小图案，背后也是，整体就像是用瓦楞纸做出来的恐龙旗跟恐龙牙齿，然后把自己装在这个里面。这只我很喜欢，超可爱的。再来第六盒，哦，上下的跳动感也很明显哦，前后也是，左右也是，所以我觉得它整体就是一个晃动感蛮强烈的感觉。这个是芒，嗯，这个也是一个整体没有配件的，中间拿着一个靶心，然后插了几支箭在它的前方，整个人是蒙着眼睛的，看起来好像有点恐怖哎，就是不知道箭会从什么时候射过来，让人觉得很紧张的感觉。好，再来第七盒，这个感觉干燥剂的声音还蛮大声的，左右撞合感很强烈耶，然后上下基本上是满满的，但是就是干燥剂声音很明显。这支叫做哦逆，这个被人家戏称说长得很像周杰伦的范特西的封面。啊，好好看哦，它的颜色超红的，然后有一个小配件，上面是有点像是小怪兽的图案，然后还少了一只脚，很好看耶，这个颜色超红的，很有质感的感觉。它这个小配件呢是一个炸弹的感觉，它这里还有写 TNT， 然后它的爱心呢是呈现快要破掉的感觉，很像是想把这颗有点不漂亮的心炸掉嘛，组起来就是这样，看起来蛮有趣的。好，再来第八盒，这个也有一些跳动感，不过它的上下不是杂合的感觉，而是有点灵动的那种端端的感觉，前后也是，左右也是，很像是在什么东西的里面，还蛮特别的。那这个是，叫做符。啊，我知道为什么它会有那种声音了，因为它这个里面呢是一个塑料壳装住的，躺在一个气球上面，它也是属于这种亮红色的气球，还蛮好看的，而且它整体是一个小天使的感觉，然后趴在气球上面，然后有一个小配件，小配件是放在它的头上的，像是风向仪的感觉。这只的颜色是还蛮跳色的，就是很亮眼。然后它本身是没有底座的，所以它要靠它旁边这个气球的线去撑起它，有点像铁丝的感觉。好，再来第九盒，嗯，我觉得这个拿起来也蛮重的，然后上下左右整体来讲都是很丰满的，摸起来的话是前方这个稻草人的衣服这附近有一点突突的感觉，但是干燥剂的声音还算蛮明显的。这个是，哦，这个是手，哇，他的帽子比我想象中的还要大耶，还有一个配件，跟你讲，他的帽子真的是很大一个耶，有完整的做出那个稻草的质感，整体来说他的实体比想象中好看，他手上还站着一只乌鸦，组装起来就是这个样子，其实有一点点像是万圣节可以拿来用的那一种感觉。好，再来第十盒，很丰满，然后前方有一点顶顶的，但是不是凸点，然后上下不会摇动，前后是有一点晃动感，一整面的这样直线型一整体的感觉。然后它是，哦，这叫做等，这个是一个风筝的样子，然后它背后还蛮好看的，它很像是小野二代的时候外盒的造型，脚上呢是有一个小小的钉子，有点像是把它钉着，让它不会飞得太远。它其实虽然说穿的比较朴素，但是整体上来讲，我觉得还蛮耐看的。好，再来第十一盒，哦，这个超重的，它的上下也是有一点跳动感，但是它底下的撞合没有这么明显，前后左右都是摇不动的，然后整体上来讲，左右的偏底下有一点点顶顶的感觉。这个是，这个叫做狮，
我记得这个好像是一个憨款。它的实体也很好看呢，它就是躺在枕头上面，然后在枕头的上面写满了诗，还蛮有意境的这只，而且它的头发颜色就是有点灰蓝灰蓝的，还蛮好看的。然后最后一盒呢，隐藏，因为 S 大说他想要跟着我一起开箱，所以我就留到等他回来的时候，我们再一起开箱给大家看啦。好，回来了，就让你来开这个隐藏吧，为了你才没有开的呢。哇，真的啊！嗯啊，想说你就这么想要看这个隐藏，难得在首发日我们就拿到隐藏。嗯，对啊，然后我们就来开一开。我先把娃娃在这里，先看一下里面。这个娃我们当天开的时候，其实就有发现它的卡片有点凹到。嗯、因为它这次的小眼很奇怪，就是它很喜欢卡在那个内袋的中间，就是袋跟那个外盒跟内袋的中间啊，中间啊。对啊，反正它就会斜插那种。所以它的角落有点凹到，嗯，啊、没关系啊，就这样。然后它是叫做墨啊，然后里面还有一张好像是讲它的电池的事情的一张。哦，是哦，一个说明书就对了，因为它这个会亮啦。嗯嗯，那你赶快打开吧。然后它整只是在塑料袋里面的，可能正面是直接可以拿出来的。其实我觉得看人家照片的时候是觉得有点恐怖，啊、可是实体又好像莫名的可爱，对啊，好奇怪啊，不知道为什么。它是那个旧式的电视机耶。嗯，然后这个应该是拔掉之后按那个才会有亮啊，旁边那条电线是软的。那最后就是来开我们这个被隐藏顶掉的款式。嗯，好，那直接先拿卡片出来。这一只是寻，这次的这个袋子好厚。嗯。哇哇哇！而且还蛮不好撕的。它好像也有塑料壳的。哦，是哦。哦。嗯。为了不要让它的翅膀那个啦，我觉得这只很可爱耶，而且它从背面看，它这个翅膀超美的，组装起来就是这个样子。嗯，好像真的在飞的感觉。对啊，我就觉得很好看。好，以上就是我们这次的开箱啦，我们要抽出一个随机的款式，然后抽奖方式呢，就是要记得订阅我们的频道，按赞这个影片，分享影片到你的个人脸书或者是 Instagram， 最后来这边留言我爱小野就有机会抽到它咯。那我们下次影片见，拜拜拜拜。